Hello，大家好，欢迎来到 Go Markets 每日财经点评，我是分析师 Cecilia 陈。那么和上个月一样呢，今天也会由我来为大家带来最新的澳联储利率决议的点评。那么在刚刚今天的2:30呢，澳联储是公布了他们的利率决议，本次澳联储呢是决定加息25个基点，那么利率呢在11次加息之后，现在是来到3.85%。那么我们都知道啊，在10次的加息之后呢，上个月啊，澳联储是暂停了一次加息。当时的话，我们也是有点评到，我们认为澳联储在等待更多的数据，因为一季度的通胀啊，其实前段时间也已经发布了，我们也做过分析。我自己是觉得呢，这个决定有一些意外，但是也不是完全意外吧，因为在我们之前的分析当中呢，我们也提到本次通胀数据呢是已经拐头了。这次在澳联储的声明当中，他们自己也有提到啊，但是呢，他们也进一步说7%的通胀仍然是太高。同样呢，跟我们之前解读通胀的时候也发现的一致的一点是，他们也认为虽然商品通胀已经开始拐头下降了，但是呢，服务业的通胀还是比较高的。并且他们的措辞当中提到呢，这个服务业通胀高啊，在国外的经验来说是有很大的风险的。那么这个呢，我觉得就有一点像我们上次跟大家分享的，可能是根据美国他们更在意服务业通胀，那么澳洲的决定呢会跟着美国去做一些这样的举措。那么另外呢，这次的声明当中啊，我其实关注到一点很有意思，确实如澳联储所说的，在一季度之后呢，他们有了更加明确的数据。因为呢，这一次有包括对未来 GDP 的目标啊，包括对通胀的一个预期，以及失业率都有了一个更加具体的区间，而这个是上一次声明当中所没有的。具体的话跟大家分享一下，澳联储认为呢，除了之前说的在2025年中达到3%的通胀率以外，这次他们进一步说2023年可能就可以达到4.5%的这个通胀，也就是说把这个通胀在2023年就压到4.5%。另外一个比较具体的数字呢，就是他们也对 GDP 做出了一个预测， GDP 预测呢是2025年中是2%的增长率。那么此外呢，今年他们做出的预测是1.25%。失业率本次澳联储也是给出了具体的数字，认为在2025年中可以缓慢的上升到4.5%。那么除了更为确切的一些数字指引以外呢，我关注到本次澳联储其实分享最多的还是他之前一直强调，以及我们跟大家一直聊的工资物价的螺旋上升效应。那么除了这些具体的数字以外呢，其实澳联储本次的声明当中还是跟之前一样啊，反复提到了劳动力市场的这个紧俏，也是持续对薪资物价螺旋效应有这么一个担忧。那么这个呢，也是澳联储本次加息的主要理由之一。那么此外呢，对于7%通胀太高这个事情呢，其实我有看到当地的一些新闻点评啊，有一些经济学家他们认为说，你现在的通胀是7%，对吧？那么你现在的利率其实才也就加到一半啊，所以说这可能也是支撑加息的这样一个理由吧。在投资品种方面呢，那么消息呢是比较出乎预料的，因为在此前呢，我们每日都去观察 ASX 的利率观察工具呢，对于本月澳联储维持利率不动的这个市场预期啊，是一直达到了100%的啊，所以说消息公布以后的半小时内吧，澳元对美元呢就是直接上涨了将近1%。那么同样呢，受到扰动的投资品种肯定就是我们的澳股了。那么澳股 ASX200 的话是半小时左右的时间下跌了0.8%左右。那么在后续的投资品种上呢，我建议大家呢是可以去长期关注澳元对美元的。那么我认为呢，澳元对美元其实前面我们就想跟大家分享它的长期趋势，我们是比较看好的。同时呢，如果有很多在做股票投资的朋友们，我们就会发现在你无法决定澳洲央行是否要加息的这个情况下面，您除了投资股票以外，如果您能够同样投资一些澳元美元的货币对等等，那可能就可以帮助您来对冲您的投资风险。那么今天呢，就是我们对澳联储决议的最新的这样的一个解读，感谢大家的收看。如果您喜欢我们的视频，不要忘记一键三连，点赞、关注、加转发，谢谢。Go Markets 在线交易首选券商。